这是民间偏方，治咳嗽的，治感冒咳嗽的，流鼻涕。材料是那个枇杷树的皮，树皮。你看，就天然的树皮，枇杷的，天然新鲜的，树上刮下来的树皮，枇杷树。然后加那个水，把它煮开。煮的话，尽量煮久一点吧，让里面的那个汁能够出来。它这个枇杷是有很多汁的。你看，这个黏黏的汁，味道，有一点点那个树皮的味道。有些人不习惯，可以加点糖，加点白糖，或者加点红糖都可以，加点冰糖。就跟冰糖雪梨一样，盖起来煮。我是一天吃两次，就是同一块那个料，同一批料，一天煮2次。然后现在是吃到第5天了，基本上已经好了。因为最近不是疫情防疫需求嘛，你要治感冒咳嗽，药店那个不让卖，发烧感冒咳嗽药不让卖，所以说现在只能用那个偏方，民间偏方。这个是家里面祖传的，一直都在用。然后以前我很少喝，因为感冒咳嗽还是去买药，但是因为这次防疫需求，我也不想到医院去，然后还要那个核酸检测，还要那个，反正也比较麻烦嘛，所以说我也不想去到大医院去。然后那个现在小医院又不给那个看，现在都到人民医院去，所以说现在就试试。结果效果还很好，而且我是在很严重的情况下才试的，因为实在没办法了嘛，拖了很多天。然后在情况很严重的咳嗽，咳出来痰都是墨绿色的那种，黄色的这种痰很严重。然后没想到现在吃了4、5天，基本上已经好了。前几天不是也有录视频吗？那时候都在咳嗽啊，都中途有时候都忍不住咳了。所以说这个分享给大家吧，希望如果有人就一些咳嗽流鼻涕不好的话，可以试试哦。很简单，没有什么诀窍，反正就煮吧。拿那个树皮，量的话你们自己可以把握，可以多煮一点，少煮一点，煮1大碗，甚至2碗都可以。当茶水喝也可以。好了，效果都非常好，所以说把这个祖传秘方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用得到，可以试试啊。对了，还要最后提醒一下，就是说也不能吃那个太多天，如果很多天不好的话，就停下来吧，不要吃吧。这是我妈跟我说的。反正5、6天、4、5天，如果没什么反应的话，就不要吃了。毕竟每个人体质不一样啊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这个分享到这里。